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动手享生活的二斌。这一期依旧维修电动工具的电源，可以看到这两块电池也是网友发过来的。他描述的故障现象好像是无法充放电，充电的时候插上充电器，直接就显示绿灯。如果说放在电动工具上，又无法放电。可以看到这是一个20伏的电动工具，从它的厚薄程度来看，里面应该是5节18650进行串联。先测量一下它的输出角，看看电压是否正常。电压显示，电压无显示，好像为0伏。再看看另一块，电压依旧是0伏。一般来说，测量电动工具的电池没有电压的话，有几种原因。一是这个电动工具长期放置，没有充放电，所以说它的电池处于失压的状态，无法给里面的芯片供电，所以说它的充放电模丝管都处于关闭的状态，这时也无法进行充放电。给电池嘴加上可调电源，看看有没有充电电流，然而并没有。这时如果测量一下输出端，电压依旧是0。如果说这个电池嘴电压正常的话，大部分电源它的输入电压和输出电压会保持一致，因为正常的时候它里面的充放电模丝管是导通的，所以说充电和放电基本上属于导通的状态。这样的话需要将电源拆开，看一下是保护板的问题还是电池堵的问题。拆开之后，先看一下保护板，保护板上有2个比较明显的模丝管，这2个模丝管是放电保护的模丝管。当电流过大，或者说电池嘴电压过低的时候， IC 会发信号使这2个模丝管关闭，从而停止向外输出。接着再进一步测量确认一下，输出端的2个角0伏，电池堵两端的电压 16.3 伏。现在电池堵 16.3 伏，明显低于20伏，很有可能这个保护板现在处于欠压保护状态。这时可以看一下保护板上有没有明显的元件损坏，如果说没有的话，最好是先将保护板与电池嘴进行分开。分开之后就可以给电池嘴进行单独的充电，使它达到或者接近标准的电压。之后就可以与保护板进行相连，这时候 IC 会得电正常运行，比较容易测量是哪一部分的故障。充电的时候可以找一个电流表作为参考，可以看到现在充电电流只有10几毫安，这完全是不正常的，最起码应该达到500-600毫安左右。既然不正常，就需要对每块电池进行电压测试，第一块 4.0 伏，第二块 3.9 伏，第三块 4.0 伏，第四块 4.0 伏，第5块 0.3 伏，这一块明显是不正常的。为了确定它的好坏，给这块电池进行单独充电，电流确实为0，已经损坏了。将这个电池嘴的内堵测量一下，看看是否能继续使用。第一块电池的内堵是19毫欧左右，还是比较小的。第二块的内堵是20毫欧，第三块的是18毫欧，是的，是18毫欧。第四块它的内堵是20毫欧，第5块已经达到了110欧姆。从整个电池嘴的内堵情况来看，这一块电源应该使用的频率不是很高，其余4块电池的性能还比较好，没有达到损耗的状态。有一块电池已经损坏了，应该是质量的问题。找一块内堵容量跟其余4块电池差不多的动力电池进行组装。先测量一下这块电池的内堵，15毫欧左右，完全是可以匹配的。将这块新的电池装回原来的电池嘴，点焊的时候可以多点焊几次，保证它的牢固性。电池嘴组装完成之后，就可以将它与保护板进行重新连接。再测量一下输出的角位，看看电压 18.94 伏，已经恢复正常，说明这个输出回路已经有了。测量一下电池两端的电压 19.7 伏，然后插上充电器，看看电池两端的电压是否有增长 19.1、19.2， 在不断的增长当中，说明这个充电的回路也已经正常。电源功能恢复完成之后，就可以找到绝缘用的轻壳纸进行绝缘处理，之后将它重新装回外壳，这样这块电池就维修完毕了。其实真正维修的时候还是蛮费时间的，完全没有视频中看的这么快，这么简洁。那好的，这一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或者疑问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。那我们就先拜拜喽。